刚好看到它刚好是跨越我们这个南边的，就是西往东的车道部分，可以连接到山景的地方。所以如果说我们用一种就是意向的设计的话，我们可以在瓮城的两边，对，这期我们可以把在瓮城两边，我们用一种新的一些材料的工法设计，我们把它做成一个连接串接不同广场的一个可能是人行的空桥。那在空桥一方面，它不会阻挡到北门的垂直巷跟水平巷的一个视觉的动线。那利用这个天桥部分，我们可以把瓮城的一个范围，把它用那个结构把它框架出来。然后利用这个天桥结构，我们就可以把南边的北门广场的跟山景部分可以把它做一个串接，这样它就可以通过这个广场形成一个比较连续性的一个整体的空间。那另外一部分就是透过这两边的这个结构物的设计，我们也可以提供就是未来这个广场它有一个从空中去看待北门、看待山景跟看待整个铁道部跟它的邮局周边的一个新的一个视觉的一个观看的一个点，我觉得它可以创造出更多的一个。就对于这个重要的历史节点来说，我觉得这样的一个设计，一方面是用一些新的方法去呼应了既有的一些历史的意象，然后同时解决这个就是广场被道路分裂的问题，另外也可以提供一些新的一个观看的一个视角。对，那另外刚刚老师们有提到说关于这个车道的问题，就是我觉得等一下还有一个问题可能是要理清的，就是我们现在的一个设计条件是说，我们的车道是双向要各实线道嘛。但是有一个关键问题是说，到底这个车道它的宽度可以做到多窄？对，因为我们知道在交通专业里面，其实一个道路它的一个宽度跟它的一些什么最小半径之类的，它牵涉到是我们对这个道路它的设计的出率，它的整齐要多少？那如果这个道路今天我们的宽度可以把它尽量车道可以尽量缩减的话，其实我们就有更多的伏笔可以来讨论说要怎么去处理北门跟山景的一个伏笔的一个宽度。对，所以我觉得我们可能要讨论一下，说我们每个车道的宽度可以到多少。好，这是我大概的一些想法。好，谢谢阿贵。刚刚已经有两位伙伴都大概对5、6方案。那刚刚顺便老师是提第4方案的一些想法那还可以接下来看看还有没有其他对这些方案的一些意见。我补充一下，现在公园处是对北门这个基地，当然会follow看看这些方案有一些那个计划会铺出来，那当然就会刚刚说的这些方案决定以后，公园处处理北门跟这些我们这个附近的环境就会有一些搭配的机会可以出来。还要补充一个来。也会跟刚刚我们伙伴提到，就关于未来的弹性。就我们知道，其实很多的一些台北市目前一些既有的道路，其它的用地并不是道路用地。像我们知道大家可能最熟悉的案例就是说，在我们的市政府跟市议会前面那个市民广场，它平常是可以通车的道路，但是假日的时候它会封起来。然后在都市计划上面，它的用地其实是属于广场用地，它是道路用地。那会刚刚我们伙伴提的，这个地方我们会认为说，因为我们两个虽然都比较支持方案5或方案6，但是我们是把它定位下来说，以目前这边的车流量有这么高的需求的情况下，它做一个暂时的过渡的路型。我们并不认为5或6是一个永久的路型。所以我们其实比较建议出发局，就是应该把这个都市计划先把它，因为广场用地是可以当做道路用地使用的。我们希望把这个地方先把它都市计划不要去划分，说是道路用地，就不要划出30米宽的道路用地变更。我们希望它全区可能可以朝一个就是继续维持一个交广用地的方式，给它一个设计上的弹性。这样未来当我们这边的交通流量到一个可以检讨的程度的时候，我们就不需要去做都市计划变更的，我们只要直接去做那个都市设计或线性的调整就可以，它不用涉及到主要计划，它可以给未来的一个比较多的想象、比较高的弹性的空间。对，就是就到底我们的都市计划要不要现在就把它的道路的宽度把它给缩死，我觉得是可以还是有一些可以讨论的空间的。就是希望有些弹性在，让你们年轻人未来的发展可以更多的想象。没有办法上来，或是没有想要上来的，记得写纸条待会可以贴，休息时间可以贴上来。好，那还有没有伙伴要来？伙伴，各位老师、各位亲近人，大家好，不好意思，我是补发。我今天稍微有在图书馆稍微看了一下档案，因为我个人比较素人的想法来看的话。我倒是觉得说，这后面几个方案，其实它都有卡到一个问题，因为
我们现在整个规划案，似乎整个所谓的2050年的愿景也好，或者是相关的所谓的市区门户的计划也好，几乎都是冲着这个商业性大楼来做。然后，刚刚那个交通局的那个小姐讲到他这个出入口的那个停车场，现在是因为我本身就是透过街友导览的时候，我有的时候也是路过这附近，然后我自己本身有工地的做事经验，我曾经有去观察过，就是说它这下面的虽然说已经定型，但是实际上世界上曾经有过已经定型的那个整个那个什么那个道路的出口那个再做改变，就是说整个你只要那个建筑结构的大呀没有动到，但是你的那个相关的通道可以再做另外的改变跟规划。所以我个人是认为说，刚刚孙美老师提到的，这个可以跟那个交通局的小姐跟他们稍微讲一下。如果说可以从这边，因为我感觉整个交通局的规划是要把整个机捷的出口的整个车辆引导到延平北，再转到那个市民站。但是有一个症结点，一般的计程车它绝对不可能那么做，它是会抢快，它是直接会超过延北，然后绕到中山新的中山西，然后直接跨到那个茶城，然后直接上中山桥。那如果说他们从机捷街这边出来要去三重新庄的那边的民众，他们认为说从这边再绕过来，会浪费他们的时间的话，搞不好这人车司机他直接会从这边杀出来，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点。那还有另外一个问题点就是，虽然说跟山景没有关，但是我发现在那个图形上面，这边目前要绕到延平南路，是从这边绕进来，但是后面之后的整个调整的那个动线会穿过开荒街跟那个洛阳街的对面有一条那个巷子，就是现在新大楼在那之近。那将来这边的那个动线，像开封街那边是单行道，那将来这个动线，整个这边的交通区会很乱。因为我目前已经看到有一台公交路线667，它从北寮开来的，因为现在北门那边高架桥的路线已经在做了，它是直接绕到延平南路，然后再绕到开封街那边已经走出来，它